由于旅游人数大幅减少，南投县政府积极举办各项大型活动，在今年的过年期间举办了灯会、沙雕艺术展及恐龙展，活动精彩可期，欢迎乡亲前来欣赏。为了要吸引更多的观光客，在春节期间六天的假日啊，能够来我们南投县啊，来这边啊度过春假啊，来这边旅游，所以我们县政府啊就一起啊创办了三项大活动。议员林芳宇、张维华表示，南投过年的三大活动都相当精彩，具可看性。乡亲们可以邀请亲朋好友到南投走村，告知全国的好朋友们，南投在过年期间从1月21号开始，这一连串都有精彩的灯展，还有我们栩栩如生的恐龙展啊，以及我们的由大师制作的沙雕展，其实可看性蛮高的。在这当中，在这过年期间，可以邀亲朋好友来南投走一趟。在新年期间推广到三个特别大型的观光的活动，第一个就是沙雕文化园区，这在沙雕文化园区只有我们南投县才看得到。我们第二个就是恐龙这个大展，这个恐龙大展呢，也是在台湾只有南投县才看得到这个恐龙大展啊。第三就是在我们南投县，在新年的这一期间，最重要就是我们的灯会，在新年期间，这个家家户户带着小朋友，带着这个家庭一起老少咸宜。今年的灯会也延伸到内陆清福寺，庙方准备了一辆价值50多万的轿车，让民众宝贝，欢迎虔诚有兴趣的信众能够前来共享盛举。今年的灯会也有延展到我们内陆清福寺，清福寺有买一辆50几万的非常漂亮的车子，要给乡亲来宝贝。这个只要我们全国各地有兴趣有缘的人都可以来宝贝，各位民众一定要在春节期间抽空来看我们的沙雕，还有我们的恐龙，还有我们的灯会。议员史清水相当肯定县府的用心，也欢迎民众来南投旅游之际，也可以到信义的双龙瀑布等地方游玩，体会南投之美。在这里非常的感谢我们县长很用心推展这个活动今天县长呢也特别对我们信义乡的双龙的这个吊桥呢，它起名为梦幻吊桥呢，我觉得很好。而且这个地方呢在不管在山水风景方面呢实在是很特殊希望有机会呢能够到双龙来这边一游。今年县府也特别请来中国重庆的铜梁火龙，于2月9日至2月11日元宵节演出，炒热南投的过年气氛。种种精彩热闹的活动展现给全国乡亲，欢迎乡亲前来体会、欣赏、游玩。民意新闻林佳慧南投采访报道。